本局及三星分局接获民众检举，我们三星分局勤务中心吴姓主任有酒驾情事，本局立即主动清查，经过调查发现，吴员因为前一日是轮休与友人饮宴之后，到了隔天早上酒精仍代谢不及以至于他骑车去督勤，然后被民众检举酒驾情事因为吴员当场表示拒测，所以我们依法开出一张180,000的罚单。另外在按照相关的规定，我们与吴员立即记一大过并在当天就调非主管职务并调整服务地区。另外今年的考绩我们也会考列平等。吴员平常工作也算认真，只是这次的酒驾情事他自己也非常的扼腕。我们查证的结果是民众打电话给三星的分局长进行检举。